当动物们遇到失恋33天这种闹心事，怎么排解？文摘华：猴子，我要跳进井水里洗个冷水澡，然后再从井里捞出9个月亮，挂在天上用弹弓子一个一个射下来。大象：我要洗个泥浆浴，好好冷静冷静。普通泥浆没效果，要用水泥、淤泥、枣泥外加黑芝麻糊调和的才行。兔子：我要拼命挖洞建房，然后出租，三窟不够，我要挖9窟、莫高窟、龙岗10窟、龙门10窟、麦积山10窟、吴哥窟、兔8个窟、土豆优窟。蚊子：失恋之后我盯人都嫌不解气，我要盯那些古建筑，用我的嘴巴在上面来一顿狂草，写上失恋小文到此一游。蚯蚓：失恋的我要学会刚强，钻土显得我太过软弱，我要不断钻岩，钻花岗岩、石灰岩、沉积岩、水洗岩、加钙加点大力岩，非要把自己钻成化石标本不可。蝙蝠：失恋不能失去勤劳的本性，我继续倒钩锻炼身体，还要在山洞里开垦了一小块地，然后租给别人种菜，等菜熟了我就半夜去偷菜。眼镜蛇：失恋的原因可能是因为我不够酷，痛定思痛，我决定重新打造自己的形象，别人说我肿眼袋，那我就一天换一个墨镜戴，又遮丑又耍酷。钻山甲：人生要是一部穿越剧的话，我多想穿越到刚谈恋爱那阵，多甜蜜，要么就一下子穿越到新婚之夜之时，多幸福，总比现在一天天倒数着失恋的悲伤好。老鹰：我失恋的发泄方式就是到外面展翅翱翔，每当看到地面上有猎物就俯身冲下去抓住它。失恋却令我饭量大增，我每天要抓很多猎物，吃不完我就当玩具捏着玩。我发现想撒气最好的办法就是做个吃货和捏捏族。变色龙：我一失恋就爱生气，一生气脸就变色，气大伤身会波及全身都变颜色。失恋这33天我是天天生闷气，身上也跟着天天变颜色，外人不知道还以为我心情有多好，一天化一个彩妆呢。鸽子：以前自认为是个情圣，看不上眼的我就放人家鸽子不去赴约，没想到终于遇到个看上眼的，人家还放了我的鸽子没来约会。我现在为了打发失恋的心情，经常飞到伦敦广场等待朝伟哥喂我。刺猬：失恋后我喜欢蜷缩在一个角落偷偷哭泣，谁也别来惹我，我身上的刺针都抹了剧毒，谁也别来劝我，除非你提一篮子水果，谁更别想用毒气把我熏缺氧后逼我就范，我早已备好了吸氧机和起搏器。鹦鹉：那个抛弃我的人，你听着，我失恋一天就用一种语言叨咕你，我失恋33天就用33种语言叨咕你。据说地球上有5650种语言，我一天学一种语言，就这样叨咕你一辈子，让你天天打喷嚏。不完全统计，本文已发《潮州日报》《酒泉日报》《鹏城晚报》等，谢谢大家的观看。宠物之道，滚爱优于偶像。